千言万语最后都变成好的，收到，开始变得很沉默，谨小慎微。这是不是现在的你？刚看了《浪浪山小妖怪》里啊，然后呢，我印象最深的就是黄鼠狼。我觉得他让我瞬间明白了那一句“少年心气是不可再生之物”啊。你看呢，一个曾经爱说爱笑，然后满脑子奇思妙想的小话痨，硬生生的就被磨成了一个沉默寡言的哑巴，套上了沙僧的面具，活成了自己都认不出的模样。你还记得第一天入职的模样吗？我来说一说我自己啊。第一天呢，我背上了新买的一个包，然后穿上了自己觉得最好看的一件衣服。那个时候，我觉得我的眼里是带着光的。然后每天就很喜欢说，需要我帮忙的时候可以随时喊我哦。我以前也做过类似的内容啊，我觉得我们可以参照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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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个时候呢，就像是一只不知疲倦的麻雀一样。啊，成天叽叽喳喳，然后跃跃欲试啊！我当时就觉得努力一定会被看见，一定不会被辜负。但现在30多岁了啊，我慢慢的开始把自己的那种倾诉欲锁到了抽屉里面啊！我觉得有的时候很愤怒，愤怒干嘛呢？就变成了加班的咖啡，表情包代替了我所有的情绪，是不是就很像浪浪山的黄鼠狼？啊，最后用布条把真实的自己勒到了血肉的深处。那你说为什么我们会变成这个样子？究竟是什么把我们驯化成了一个哑巴呢？也许是加班到凌晨，结果呢，你的创意出现在了别人的成果里面，最后还要被告知你要以大局为重。又或者是你一个人扛下了很多项目，但是平游平仙的时候没有你，然后还要被别人家嘲笑说职场里面可没有善良分哦。我觉得这些冰冷的瞬间呢，就像一把把钝刀，慢慢的割掉了我们发声和向上的勇气，磨平了我们眼里曾经闪烁的光。所以朋友，你那个不可再生的少年心气是真的消失了，还是说像黄鼠狼一样，只是被埋藏了、遗忘了，但并没有真正的死去呢？希望有一天，我们这些浪浪山上的黄鼠狼，在看清了职场的算计、人性的复杂，还有梦想的遥远后，依然能够执着地守护着我们心底的那一点点火星，对吧？星星之火可以燎原，敬每一个勇敢出发的你。